飞。我一首上简单，我全面解说，这本底就是大事。好，简单念一遍。艰辛自由飞，细汉阿嬷牵我徛点田花，打头天顶铁鸟飞来两只。我问阿嬷，迄两只是啥？阿嬷讲，空军保护咱性命。大汉我软日分日真车命，飞悬飞低，飞过大海山坪，看清土地青翠的形影，换我来保护家己的性命。我是一只天实的铁鸟，飞啊飞，飞啊飞，飞向华富的青春岭，飞向浪漫的自由城。我是一只艰辛的铁鸟，飞啊飞，飞啊飞，飞出广阔的海平线，飞出有情的天地岸，努力